先进，会有对吴教授演讲有什么问题？吴教授应该可以回答。哦，好，可以，用那个麦克风。没有，对，那其实我不是做这个专家，只是从那个吴教授你给的东西看，大部分都是对于肿瘤产生之后呢，对它抑制的效果。那你们有做所谓预防的实验吗？因为如果说把牛樟芝未来当作是一个保健食品来看的话，那是不是预防的效果会胜于后面治疗的重要性？这是一个好问题哈，就是你提到问题好像说我们是针对在做治疗方面，那至于是不是预防，这样子就可以考虑说，以药学的角度是剂量上的问题，所以你剂量上平常是可以不用少剂量，用治疗上的，这个是我应该可以给你一个答案。还有问题吗？请问一下，那3T 是什么东西啊？3T 就是一个构造式骨壳，那个骨壳的类别，我们叫做3T类。这是我那个骨壳了哈，就是我们所讲的化学构造式啊，这都是3铁类的成分，用化学构造式来分别。一个萜类它是由5个碳所构成，5个碳，所以我们会讲说5个碳碳5H8，C5H8 就是一个构成萜类的基本要素。所以2个 C5H8 变成10个碳，我们称为单铁类；3个 unit 我们称为倍半萜；4个 C5H8 20个碳，我们称为双铁类；6个 C5H8 30个碳，我们称为三铁类。就是用构造式碳数来做区分，应该是简单可以，只能够这样跟你回答。叶教授，你来自北京大学。吴教授非常精彩的报告，谢谢。有2个问题，第一个呢，关于牛樟芝的药理活性，有很多的动物实验的证据。那到目前为止，有没有比较正规的这个临床实验的证据？这是第一个问题。第二个问题呢，就是您做的很多的动物实验，都是这种有没有用人源化的动物模型来做？人源化的模型。人源化。OK， 好，谢谢。这2个问题非常实在啊。这是我们目前现在牛樟芝是不是有做临床实验的研究报告？台湾目前是还没有，我所知道。因为要做临床实验，在台湾里面，我想也在台湾叶子我们也只有在台湾做临床。台湾的临床实验，我们有很多的临床医学中心都是美国 FDA 的approved，这个临床实验的结果都是非常可以document的 FDA 都可以 accept。那临床试验一定要有 IRB， 每个医学中心还有临床试验委员会去同意，甚至 FDA 去同意 TFDA。那目前我们只有台湾产品目前只有3个建制哈，就是所谓小鸡人。那在大陆好像是讲对健康食品那所以健康食品你要提到更多的 evidence 去做clinical trial， 你要能够更多的 data 去说服
committee，这目前我所知的是还没有。那至于我们所做的目前是只有用这个小水，还没有做到里面。希望改天有机会能够做，谢谢。那吴教授，您能不能帮我们再展望一下，作为牛樟芝今后的研究开发的可能性？尤其是作为抗肿瘤的一个药物，您认为它是单独作为一种抗肿瘤的药物更合适，还是说用化疗药物用更合适？好，这就是另外一个药物开发的议题了，尤其做植物药。现在台湾 FDA、美国 FDA 能够核准所有的药物，就分成小分子药物。小分子药物就是单一有效成分的小分子药物。第二个就是所谓的植物药物，植物药物就是可以用混合物，可以用混合物，所以我觉得应该可以同时进行。尤其混合物有效的混合物 ，FDA 都已经可以 accept。我们现在台湾FDA 就第一个是立场，第一个是秘鲁巴豆7年 approved 的，这是一个 botanical drug， 一个 cool extract。那我们台湾现在已经有几家公司，就是怀特、协宝、中天什么，我不是替他们广告 ，OK， 这是已经 FDA approved 的3个植物药。那我的观点，我的看法是可以同时进行，我们现在也在同时进行。吴教授很好，我有几个问题想要请教一下。第一个，这些药物对抗癌都非常有效。那这些药物会被，我不知道你的 strategy 是喂食呢，还是打到 human 的总发的local 的地方。如果是喂食的话，这些东西会不会被吸收，然后到 tumor 位置，造成所谓的 cell cycle arrest？ 然后第二个是有没有可能这些的 compound 会被所谓的肠道菌切割成不同的东西，而导致抗癌的效果？谢谢。谢谢你的好问题，你已经问到我要做的工作。我们是用喂食 ORA， 我们是用喂食，所以我们接下来呢要去探讨进到喂食里面代谢产物是什么。这是确实我想我们要进行的工作，也许在这边我就只能够跟你报告到这里。现在我们目前在进行的工作，就是要去探讨厘清它里面更清楚一点，血液中里面有什么成分的化学变化，或者是主要作用成分是什么？这就我们正在要做的。真的非常抱歉，大家的反应非常热烈，但是因为时间的关系呢，我想我把这个时间呢先还给那个司仪，看下面还有什么，那不然的话我是给。